看你比赛哦。对吧？妈不会洗澡，我妈的，没看他把它丢进去。对，我说袜子。那谁？他妈，重点是干你还是袜子，那不是那个问题，是靠腰哦。我说我毛巾，刚刚哪个白痴丢毛巾？谁丢毛巾？哎，这就是生活智障。哇！有人跟我说要我刚刚一定没有。他们有人跟我说要讲真的，谁洗衣机会洗毛巾？干难怪那么臭。放太久了，我们一整早上的时候也没有要去晾啊。他妈的，我现在衣服全部都是别人的脚。哎，谢谢，抱歉关系。Show money where you're not first, pushing where the crowd is. Baby, put your hands up, we didn't set a line to see us in the papers, we don't look like common, but it's a no-brainer, we already run it. I'ma take my time with it, show you what you got with it. Ooh. If you know who you are, then you already know who to try. And if you really want it all, meet me on the Put your money where your mouth is, push your my crowd is. Baby, put your hands up, we in the sun lines is. See us in the papers, we don't look like common. It's a no-brainer, we already run it. Make a lot of noise, make a lot of noise. The girls make the boys go crazy, and the girls make the boys go crazy. Take my time with it, show you what you got with it.哇，你要吃哦？你要吃吗？哎，很便宜耶。要这好像不便宜，换11.5那个换。一个人要多少270，1个200。谁都没有吃，又不能说你。你就吃啊。帮你点一个200的，有什么口味的？对啊。好，抹茶一个，抹茶是黑五。就这样，他妈的人，这么多、他妈饮料超大杯啊！那边还是啥小？天你妈！想给你大包。让我装饮料。那可乐就赢了啦。看你比赛哦。对吧？很臭。你先用清水洗，你用清水洗，金水他妈就不会干净啊，你知道吗？你把它味道洗掉。我怎么知道会不会都洗的问题？等一下你先查一下，手机查一下。查什么？快点，你看。
丢掉，好像叫你丢掉了。他叫你说丢掉了。不会。他说这衣服不能穿，丢掉了。那你妈买那个洗衣精回来了？不用，我都没有清水把那个味道弄掉啊！没有啊，加这个它才会掉了。靠腰，你现在他妈超臭的。啊，对，没要加这个。你这个加的味道会超重。不会，还会洗。对了，洗衣精味道啊？不是啊，那是衣服，那个你泡水，但你没有晒，然后一直放着，它就是这样。是哦，对没？你正常的就这样。但你不要把我衣服洗坏。不会洗坏啊。哎，对，我丢袜子。那谁？这样子的袜子有，我靠！哎，黄凯姐丢袜子。有味哦，这样子。黄凯姐，黄凯姐啊，你丢袜子哦。哇，你丢袜子哦。拿起来。没差，反正都是臭的。干智障哦！我也忘记了啊。他不会洗澡的时候，妈的，你没看他把它丢进去。把我衣服拿出来，把我衣服拿出来，我不要洗，我洗，把我衣服拿下来，把我衣服拿下来，我丢进去。不管，你先拿下来，我的很低啊。好，这边看，来滚。哎，你袜，你很脏哎，黄凯姐。草莓那个白袜是之前那个它那个下面那个黑底是本来就洗不掉。你娘啊！他妈，重点是干你还是袜子，那不是那个问题，是靠腰哦。洗不掉零碎。为什么有毛巾？刚刚哪个白痴丢毛巾？谁丢毛巾？哎，这是不是真火智障？我是弱智的哦。看，我要去给他洗一洗哦。哎，不要这样，你他妈洗衣精都在你上面，你先丢下来重洗啊！我已经拿出来，他妈按键已经洗过一次了，就他妈的手上啊！你不要，你他妈洗臭啊！哦，洪凯健是不是真火智障？等一下哦，今天我问你们说毛巾要不要，是谁跟我说要的？他妈的，我问过了，我说不要，有没有要丢？啊，然后有人跟我说要我刚刚一定没有，他妈的，我不可能讲这个我敢赌哦，这他妈我先问过了，我说有没有要丢？他们有人跟我说要丢，袜子是我自己多，啊，可是毛巾真的不是我的，但是问题有问题啊。袜子是他妈的，袜子有人我一开始就先问袜子，那个毛巾有没有要丢？然后谁跟我说要？哎，脏脏是袜子哎。讲真的，谁洗衣机会洗毛巾？毛巾没有很脏啊，脏的是袜子哎。好，这你说袜子我认没？他妈的，按毛巾那个真的不是我锅啊，我问过了。靠腰。干，把这个做掉丢妈的！毛巾有没有丢？然后有人说你丢，我就真的丢了。袜子，我应该都给我。啊，袜子我的锅没，我就说了没。杀毛巾，干难怪很臭。这不是那个问题。他妈的，你傻小，为什么衣服臭啊？就因为你泡水，然后泡水啊，那个臭是泡水啊，放太久了。我们一整早上的时候也没有要去晾啊。哇，你晚上要拿出去外面啊。所以说买新的就好了。他妈的，我现在衣服全部都是别人的脚。哎，谢谢，抱歉抱歉。还要加多少钱？啊？加多少钱？我不知道。不知道。哦，可以哦，可以哦。哦，干！你可以顶一下，脚就掉下来了。那个压的吗？右下顶一下掉下来。可以吗？可以吗？
哦，干！好呀，最后一次了，对，好，最后一次，反正下这么烂。我、操！可以的，可以。你头再抓一下，你头再抓一下。我帮我换钱啊，要不然你们100块借一下。 100块。好。哎，干！哎呦！哎，你超高！哎，靠呀！别搞！还有钱吗？I see what he loves about you. You're so perfect. Hope you know that you got everything. I mess up and I'm haunted. And if I'm being honest,